养猪的老铁们，大家好啊！最近很多老铁是反映啊，猪场里面这个气喘的一个问题啊，特别的严重。我们应该怎么样去净化？确实啊，现在90%以上的养殖场里面都是有这个气喘的一个爆发的，而且的话呢，气喘只是一个基础性的一个疾病，它还会继发感染一些啊，像传染性胸膜肺炎啊、猪的肺疫啊、猪的腹猪啊等等这样一些呼吸道的一些问题。所以的话呢，今天我给大家简单讲一下我们的这个猪的这个气喘，我们应该怎么样去净化它。首先啊，我们这个猪场里面已经有发生气喘了的话呢，我们可以先用泰妙菌素加上多血环素加上麻杏石甘散啊，可以给它去伴尿饲喂7到10天，然后我们再停半个月啊，再接着啊办这个7到10天，这样子啊2个周期啊，这个猪的话呢，基本上就会能够控制住。如果啊，就是你的猪场里面有存在继发的一些别的啊，像前面说的猪的传染性胸膜肺炎啊、猪的肺疫这些继发的一些呼吸道的问题的话呢，那我们伴尿的时候啊，还可以加上磺胺健讲氧米地钠在里面一起伴尿啊，然后也是伴2次啊，就是2个疗程。这样子的话呢，我们控制住了之后啊，再可稳定的时候再去选择打这个气喘疫苗。然后我们没有发的啊，我们怎么样去净化的话呢？就是我们首先要从这个母猪开始。母猪的话，我们是啊怀孕2个月左右的母猪啊，注射气喘疫苗。然后就是啊，这个时候注射的话有个好处，它就是会啊母猪产生一个抗体，然后的话这个抗体啊会啊垂直传播到那个猪仔身上，所以的话小猪产下来之后是会有一定的那个抗体的。然后我们这个小猪产下来7天的时候，我们再做这个给小猪做这个气喘疫苗啊。如果啊你猪场里面比较严重的，可以在21天再给小猪打第2次气喘疫苗，就这样子循环啊，这样子做下去，每一胎都是这样子的，1年啊到2年左右，你这个猪场的话呢，基本上这个气喘啊就会被控制住，就不会再发了。所以的话呢，这个就是我们啊净化的一个疗程，一个步骤啊，一定要按照我说的这个啊，把每一步都做到位。你不能说啊，老师我这个小猪打了疫苗的啊，母猪没打，这个是没用的啊。所以的话，大家一定要记住了。好了，这个就是我今天给大家简单讲的，就是我们这个猪的气喘的一个净化程序啊。如果大家觉得我讲的不错的话呢，一定要给我双击关注加评论。有其他问题啊，想要咨询我的话，也可以加上我助理的微信5088964050889640。